下时间就给大家自由讨论，然后自由的分享。那今天我们讲的是 Freedom 学文字要如何？那这是我先自荐一份，没有这个道理。那在这之前有听过 Wikidata 维基数据可以取代？好，有，我可以考。OK， 就大家可能都是第一次听到。那简单讲，它就是一个你把它想成资料库化的维基百科。就是维基百科是写文章的 ，Wikidata 的话是变成资料库的方式，然后方便就是程式可以方便来去处理的。它比维基百科，因为如果说维基百科来处理的话，会需要去做些语义判断，对程式的一些其实没有那么友善，所以后来才发展出来 Wikidata 维基数据这个计划。那这些是他的一些介绍啦，他2012年成立的。那中文我们通常都翻译成维基数据。那他的目标是希望用结构化的资料处理人类所有的知识。那截至去年12月的时候，他有9000万笔的项目。那所有的那些这资料加起来是有72.6GB 的大小。所以如果你要载下来的话，是理论上是可以的。但是根据我朋友的说法是。它下来下来就都是看不了，可能是需要特殊程式才开这么大资料。好，那今天稍微总结一下，就是大家可以拿维基百科的一些印象来想一下 Wikidata 是什么。就相对之下 ，Wikidata 是比较没有什么知名度。那它是一个结构化的一些资料来储存的，但是跨语言不同于各个语言有各自维基百科。Wikidata 的语言都是 在同一个站台上，那是机器可读的，所以说其实很方便去做 bot 编辑。那 OK， 这是重复前面，它不只是在语言上是单一站储存，它一些结构化的一些部分也是一个站去处理掉的。好，这都刚刚稍微都讲过了。那这个典型的 Wikidata 页面，那这是42。那42这数字非常光大，一个英国作家，幽默作家 Douglas Adams。那这是这个标准维基数据的一个页面。那最上面的话是它的各个不同语言的那个名称的那个显示。那这样的话都是拿中文而已。那下面的话就是就是它的一个基读的一个。有点类似刚 OpenStreetMap key value 的部分，不过 Wikidata 是叫做PQR 的方式，就像我是人类这样子，这是三段式的一个论述。那 Wikidata 也是用这种方式去描述一个知识，比方说他就读剑桥大学约翰学院，那就是道格拉斯亚当斯就读学校是剑桥大学圣约翰学院，那是这种三段式的一个。句子去储存这些知识型的东西。那下面的话，因为维基跟相关的一些计划，其中很强调的文献部分，所以这边也会写说这个声称是记载在哪里，那它的检索日期什么时候。那回到大家可能比较熟悉的部分，那前面我讲到说它可以允许多语言，那这边的开头部分就是有一中商圈它的那个。中文名字跟英文名称的部分，那这样还可以点下去，还可以再展开更多。所以你想要加德文啊或荷兰文的叙述，全部都可以。那这样的话就记得刚刚那三段式认识，就是一中商圈，它的性质，它的街道，它还是商圈。那只是用这种三段式去储存它的那个知识库的体系。那这样更详细的三段认识，它可以加图片。那图片化不是真的是储存图片，而是储存图片的连接，就是存在维基这个维基的媒体的资源是存在跟 Wiki Commons 维基共享资源这个站，所以说这边它放的是维基共享资源的那个网站连接，那只要填进去之后，它就会有一个预览出来，就显示在这里。那三段式认述，一中商圈它会有国家是中华民国，那这样的话是。它所在行政区域，那就是北区的部分。那这边就还有它一些详细地理坐标，还有就是它对应到在维基共享资源，因为可能不止一张一中间商圈的照片，就是它是一个资料夹，对。那这是指向它那个资料夹的一个。
那这话是它总共有三种的那维基百科的那个语言，分别是它的闽南语、英文跟中文的部分。那好像是自从2014年之后，这些怎么连接到各个不同维基语言的那些连接，全都是在维基数据里处理掉。好，那这是常见的一些项目了。那天字第一号是那个宇宙，第二号是地球，那五是人类，146是猫。那 Wikipedia 本身的话是2013年，因为它在2013年是正式上线，正式拿出来做人三。那台中的话，它的数字会比较大，好像是24023这个数字。那这个话是那个三段式认数中间的那个东西。那我放的就是 P 加一个编号来去那个来去组合的。那性质的话，其实比如用白话来讲的话，应该就是中文的诗。所以你刚刚前面讲到，比方说大卫·亚当斯这个作家，他 P 三十一就会是人类，就后面是接人类的那个 Q ID。那这样的话比较常见是 P 六九二七九，三四的话是那个 IMDb 网络电影资料库的编号。569常会见在常见在一些人类的一些维基数据的项目上，就是它的出生日期。那一些比较跟地理有关是 P6625， 那 P402 是开放接的关系式嘛？刚好提到说头联系的关联，就是可以要存在 Wikipedia 的话，就用 P402。那再来是这个是比较少见一点。那如果说各位有去上 Wikipedia 网站的话，如果说台湾的话，总共差56笔，那这是其中一笔，那就是那个曾国恩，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看过他的一些节目，那就推出一个讽刺性的一个歌曲叫《台湾》，来讽刺那个刘乐言那个 China 的那个歌曲。那 Wikipedia 是都可以收支这类的东西，但是要记住它必须要有来源的依据。对，那这样是比较有趣的部分。我刚刚提到说 Wikipedia 是可以方便程式来做一些存取什么，这个可以做一些比较有趣的一些检索。比方说我要搜寻图画里面有猫的东西，你可能在维基百科是很难做到这一点，但在 Wikipedia 上是可以很容易去搜寻。维基刚刚我提到维基共享资源中哪些画作或照片中有出现猫，那这就是搜寻出来的一个成果的部分。有些是照片的，有些是画作中出的话，只要有人去把，然后这个画像的那个它的描述有写上它的猫的话，那我就可以搜出来。那同样，它还可以方便做年表的部分，比方说这是应该是达文西的画作的一个做出来的年代的一个时间表出来，那就可以做一些进一步分析，比方说它画作的一些。风格上是有随着时间有些变化，那 Wikipedia 上是可以方便做这件事情。那这边就稍微提到一下 Wikipedia 在台湾一些发状况。那基本上2013年在2019年之前是相对比较沉寂的，这顶多是来处理说我可能建一个中文维基条目要怎么连到相对英文维基条目这种等级的事情。那主要会一些学者做与日网相关的老师会比较对 Wikipedia 有兴趣，比方说中院中中庭院老师这种，所以在2019年相对是比较没有什么是大家去关注的。那到后来的话，就是大家发现说，其实它不只是做这些语言一些连接的部分，它其实可以做，比方刚刚提到的，做这种年表，做猫这种东西。大家才比较重视这些，甚至在 LAS 这边就是做河川水系一些整理部分，就是用 Wikipedia 来做的。那这边的话就是现在大家来复习一下，就是任何一个中维基百科的条目都会有这么热热腾的一个语言的一个列表出来，那这些其实全部都是透过维基数据去把它做连接。那各位可能常会看到说，在一些地方
县市、城市的一些条目，或者这种复杂的一些，它在各种不同的语言是到底怎么称呼的这部分。那这部分其实 Wikidata 其实都可以去把它写上去。当时就是在维百科写上它的一些不同的语言的称呼，或者是它的拼写法。那在右边这边是台湾市在 Wikidata 那个语言的那个的那个写法部分，也是可以全部去可以用到。那其实我方案说，就是它尽管都只是为了适应不同语言的拼写法，就是的那个有点像转写部分，但是台中市那个的名称，其实在各个不同维基百科、维基亚的这的页面上，其实它相当相当的长。总共大概这样算算，可能就至少60多个。那我刚刚提到说 ，Wikidata 是做知识库的那个储存，所以它不只是那个收录不同语言的那个名称而已。那像这种在各个不同的那个都市的中的维基条目中，会有这种叫做 InfoBus 的一个那个方框。它是在中文维基百科有点类似表格的一个存在的东西。那其实当时那些人在建这些表格的时候，其实相当相当辛苦，在一笔一笔建。但其实这些东西都是可以直接在 Wikidata 上去做，因为即便是我在中文维基百科把这表格建起来，其实还是可能要写个爬虫才能把资料取出来。那其实还是对程式设计师来讲，其实不是资料不是那么好去取用。比方说总面积这个有200万，对不对？2000多平方公里，台湾市面积2000多平方公里。那如果说存在 Wikidata 维基数据上的话，那其实直接跟 API call 就是可以取出来。那我们来实际看一下 Wikidata 的那个，刚好就开了一台中式的部分。那因为我是登录中号，所以说是可以看到比较大家熟悉的中文。那刚刚小 B 的电脑上因为是没有登录状态，所以只会显示英文。那这边的话就会比较熟悉的状况。那记住刚刚我们提到的三段内容的一个叙述：台中市性质，台中市是直辖市。是城市，是大城市，是台湾人口的城市。那这是算它一个基本的一个定义的部分。那这下面就有它是属于所属市地划框，就是写上它所属的一个大的一个地理分区。那以台湾来讲，台中市属于中台湾的一员。那国家就是写中华民国。那跟水体比较有关是相接水体。那这就是为台中市重建的那个大河小河的部分。那地理坐标的话，就是应该定位在台中市政府位置。那其实它政治上也可以加上，比方说它的首长是谁，首长职位叫什么？那台中市的市长。那这个台中市其实是包括直辖市的台中市，所以它收录那个首长。部分是啊，胡志强部分也是有，因为他是一个省辖市的市长。那这边其实可以一直加下去了，但是我当时就是这应该是还没有建完成，因为从1945年到胡志强之前，他有蛮多任的一个市长部分。那我这边就直接就是打一个，大家想要打哪位市长？不要影响，在胡志强之前的。张文英吗？郑静。还有温什么？温柔的温。嗯。英。老鹰的鹰。老鹰的鹰。嗯。对吧？对。好。那我按发布之后，就是一个，就完成了第一站，今天第一堂的那个。等一下，可是。可能不能哦，因为这个台中市搞不好是直辖台中市。它都合在一起，据说。它好像有继承关系。即便好像有
即便我刚刚编错的话，我还可以再改。对啊，对。今天还是以示范，我觉得。对啊。那今天就跳出一个警告方面了。那他，因为他现在不是现任市长，其实他要求就是学校那个，到底从哪一年到哪一天，哪一年哪一天到哪一年的哪一天来做。那这个话我们可以再回去看，就刚刚台中市的。那台中市的危机，那我来看看。那他是哪一年抓来的？好，那我就直接就看他的位置在哪里。会在这里吗？省辖市一线小的，还是在更下？台中市市长有个条目啊，台中市市长。没关系，那个张文英的条目下面就已经有写了。哦。对，1997年12月20。小方块那里会有一个市长。哪一天？在。有。我现在就只打1997啊，有点偷懒了。好，这边有叫新增限定词。对，是1997年开始的。97年12月20号。24还是20？20。那哪一年卸任的？2001年12月20。这个是因为跟他有关系。你说2020？2001。01。19还是24？也是二十。二十个。好。哎，好，他说出来。那我按发布之后，就是我们就修正，把他那个的日期的详细时间就把它写去。不过这还缺一个东西，他又会跳出那个，不知道什么问题。OK， 这问题是在张文英的那边没有写上他担任过台湾市长，所以可见就是在台湾很多相关的条目还没有好好的去整理。那今天时间的部分，因为受限时间，我就先。就不需要这一块了，那就等等再说好了。那我就继续 PowerPoint 部分。好，那这样的话就是这一块也讲完了。那刚好提到说2013、2019之间，我一直以来相对在台湾比较成绩。那会之后会会比较大家会关注，是因为大家会发现其实。在不论是 Wikipedia 或者 OpenStreetMap 之间，彼此都有一些互联的一个需求，所以就让我们在台湾这些人就有看到说，哎，到底他们两者之间可以做一些什么样的整合？所以我第一步就先在台北那边，从2019年2月开始就办两者的一个联合聚会。那在这之前，其实都是单独做 OpenStreetMap 的社群就办聚会，就没有专门的 Wikipedia 的社群在那。那在那之后才是两者一起，然后到。现在差不多快就是2年多的时间的状况，那我们还要办，就像类似今天这种活动，然后在台北的话就是蛮多次趁 Open Data Day 的时候去办，那在2019年跟2020年的时候也办 Open Data Day 的活动，那的话 Open Data Day 都是3月的第二个礼拜六日去举行的。那先前我有做过一些整理的一些行动是。比方说政治人物的一些资料，村里的行政区划、台湾河川排水资料、艺术资料、女性议题、古迹古物这些，都有些不同程度的这些去做的。那刚才提到说，就是怎么样去连接两者，怎么连接 OpenStreetMap 跟 Wikipedia， 怎么连接 Wikipedia 跟 OpenStreetMap。那在 OpenStreetMap 里面，刚刚小 B 就有示范过的是怎么加那个 Wikipedia 的那个。连接，那就是可以就这边的话，如果把加台湾市就直接输入台湾市，它就自动搜寻那个必要出来。那在 Wikipedia 这边的话就比较辛苦，我就必须把那个它的一个编号，在看到接口之间关系的编号，然后 copy 过来，然后再贴过去这样子。OK， 那这边的话就是
目前有做到成绩这边，那我觉得值得比较注意，就是学校跟行政区到村里的层级都已经建制完成了，所以你输入任何的学校名称或者村里，在 WeLab 上都是有需要。那这样的话就比较台湾专属一些属性的部分，就是有这几个。来，那刚刚小编有示范是用 ID 来看你图川的那个流域的资料，那这样的话是用另外一个编辑器，那就比较会还会再加显示它的支流部分。那这边是淡水流部分的话，你们可以看到基隆河这边，那新店溪的部分，它都有显示出来。那如果就把那些主流支流、支流的支流、支流在下面支流都建起来的话，其实可以变得非常完整的一个网站。这个网出来了，那其实对我们后续我们要知道一个河川它的一个点位在哪里，也蛮方便。那这是 VIA， 这是对一些未来展望。那我希望一个大水利资料部分，就希望跟河川水利署那边就合作，去做一些河川代码跟 VIA 的整编号整合，跟 OpenStreetMap 的编号整合的部分，然后把 VIA 做一个中介的一个交换。对，这是在打广告嘛？2月1号在台北有聚会这样子。好，那我们今天要做的就是 OpenStreetMap 的话就画河川的部分。那 VIA 的部分的话，目前的话就头前期的一些支流的部分，其实都完整建在 VIA 上面。但是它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其实不太知道它实际位置在哪。就是我们在官方的一个文书部分，它也就编号出来，然后它告诉我们说它是头前溪的支流，但是它到底是流到哪，然后汇入头前溪的部分，其实因为它没有给一个很完整的经营图，其实它可能也许它有给一个文字叙述，比方说在哪一座桥汇入头前溪，那可能仅止于此，但是我们要做比较精确的一个描述的话，其实应该是要拿到那个经营图。就河口它汇入口那个经纬度资料，那在魏亮这边它才会有那个点位资料出来，不然的话它只是一般的一个文字型的资料，我其实不知道它在哪里的。所以说如果大家不知道就是在想要编什么的话，也许可以就整理一下头前溪支流，然后找出它到底汇入到头前溪哪里，然后再把那经纬度加上去，那其实可以方便蛮多，就是我整理水文资料的一些工作。那 OK， 这些资料等等，我开了一个文件会写上去。那大概我们会需要关注的属性会是这几个，诸如水体、支流、地理坐标。然后地理坐标分两种，一个是它的汇入口，如果是它直接出海的话，就是出海河口部分；如果不是的话，就是它汇入到主流的一个位置。那再来就是开放接口的关系变化，那这部分就是要去查。开放截图，就刚刚我用那个问号，然后去点地图的图面，然后会得出它那个商标出来。OK， 那这也是打广告，我们有脸书社团 VIA 台湾 OpenStreetMap 这边 OpenStreetMap 台湾。如果说后续有什么问题的话，都可以联系我们。那下面这连结的话是目前就是台湾这边维基数据的社群，我们整理一些资料，然后大部分都是我们目前就是。关注了一些重点的部分，那就谢谢大家。那我们两位演讲就讲授台上讲的部分就到了这边了。那不知道大家对我们两个讲部分有没有什么问题？请问一下，那个河川代码是有要做什么对照，还是说要填写的部分？你说河川代码？对啊。是那个 Wikidata 里面现在是可以填河川代码吗？还是说不行？还不行吗？我现在还在申请中吗？还不行，所以那部分的话，我们就是专注在把目前以头前溪来讲，主支流的关系都有建起来，但是那个支流的那个经纬度其实还没有进去。所以如果说大家有想要去编 Wikidata 这部分的话，可以去找出那个河口在哪里。然后再把那经纬读下去。
那目前我这样拍个 Hacktag 的那个 Hack NBA 的那个链接，可以看一下。这边就是 HDS 去了。那如果各位有去直接编项目的话，应该直接打中文，直接可以出来。就刚刚有最后几页提到。那我要找出那个河流实际在哪里画一个地图，叫普鲁策略中心，就刚刚小 B 有提到的 NUSC 地图。那那个搜寻框，我就可以去找出来。把那个叫出来。OK， 这边有一些注意事项，稍微念一下。就是刚刚就是那个核酸的那个列表部分，其实它会有个问题，就是它在政府开放资料的那个名称，可能跟民间惯用名称是不一样的。那这部分。不同的译名部分，其实可能未必有建在 WikiLeaks 这边，所以可能要去查很多资料，才能确定说政府的那个名称是实际上对应到民间的惯用名称。那这样一个比较经典的例子，就是大汉溪的支流有一条叫英歌溪的这个河流，它其实在政府的资料叫兔子坑溪排水，但其实在当地英歌人是没有这样在称呼这条溪的。那我觉得这是比较最，就蛮差异蛮大的。那第二个话就是，今天来稍微解释一下为什么有叉叉叉排水的这个名称是吧？那这其实是源自于政府的法规的部分。如果说是它是叫做叉叉叉排水的话，就是水流旁边的那个土地是可以允许有没有地的。那如果说是叫被纳为河流河川的话，旁边的行水区其实是不能有没有地的。都是要中央或者地方政府的东西，所以通常会有这种名称称呼，可能就是这种法规的一些管辖那个权利的不同。然后再来是语言的差异啊，像台语有个溪嘛，很多那个溪的名称是溪结尾，那通常就是它是大的流量都可以叫溪，然后再就是它没有。他没有说就是一定只有山沟才能叫溪，然后在客语中窝也是差不多的意思啊，它是可能就是指一个单纯的，应该说窝客语窝跟台语中的高这两个可能或 can 这三个部分，它都指小溪的部分，所以有些地名叫叉叉叉坑，它可能同时也指说这边那个山区有个小沟，也可以叫 can。所以有时候我们会看到有 can 结尾，那其实表示就是山沟的意思。那其实跟这边有特别的关系。好，那不知道大家想要什么问题？我去开那个头前溪，我不知道你做什么的话，因为目前头前溪的部分都有把它支流都把它写出来。那其实至少好有至少十条以上，那其实大家可以一天一天去找找看，它到底从哪里流到头前溪，然后哪会流，或者是大家比较有兴趣是画 OpenStreetMap 的话，可以开 OpenStreetMap.org 来就是试一看这样子。那 OpenStreetMap 在台湾的状况的话，其实山区的部分其实是很多资料是有缺的，因为其实。很多在卫星图上看都是看不太出来的，它只有在雨季的时候才会比较多的一些的水量。不知道各位有什么问题？如果说有电脑的话，都可以开始要动 GPT 大学的或是我们去哪之类的。那如果说各位不知道干嘛的话，就可以。我是做去专注在头前溪这一块，就这几个是吗？我知道，我是做。玩的很烂。没事，一起。
前话好像没有这么多东西，现在都是变多。